黄晓明参加综艺节目与王一博同框，黄晓明与王一博打招呼握手时调侃王一博，一博，我特别喜欢你演的戏，还开玩笑调侃道，我是看你的戏长大的，听得王一博十分不好意思。节目中黄晓明还分享了他的最新名语，你说的都对，众人互动十分有趣，非凡娱乐十。